今天来调解的是来自天津的一对夫妻，王先生和任女士。今天他们来调解是为了完成他们11岁的小儿子的心愿。本身我们两个人都想离婚了，想去办手续了，就认为小儿子呢反应太激烈了，小儿子就希望我上金牌调解来，我们俩人再做一次努力。儿子一这样说，而且才11岁的孩子，我心里是受不了的。我就觉得作为我一个母亲，即使离婚也得完成孩子最后心愿，做最后的努力。任女士说自己是为了孩子的心愿而来，对于丈夫却似乎早已灰心放弃。可是仅仅在几个月之前，这对夫妻和他们的家庭还是人人艳羡的状态。王先生经商多年，事业有成，任女士安居后方，贤良能干，他们的女儿留学海外，小儿子也成绩优异，四口之家是当地有名的模范家庭。现在这个模范家庭却遭遇了前所未有的危机。就打9月份出了这个事儿以后到现在，基本上家无宁日啊，每天都得争吵，不争吵就是冷战，我就觉得崩溃了。只要是一进这家一谈这问题，就天吵，谁也不理谁，就是基本不回家。我觉得这玩意儿没法过去，这一块儿就是一种折磨。从相敬如宾到相互折磨，短短几个月时间，他们之间究竟出了什么问题？是如王先生所说，问题都出在妻子身上吗？自以为是，自我主张。刚才我说到这事儿，不是因为这个事儿吗？他自以为是，武断的把这事儿做主张了，我造成的这个后果。我就认为我没错，他就认为是我的错，他就自以为是。而又是什么情况让观察员陈兴东得出如下的结论？其实我个人认为，你们半斤对八两，都是非常自以为是的人。夫妻俩的问题能在今天解决吗？这个模范家庭还能恢复如初吗？调解即将开始。是张燕，欢迎本场调解员胡建云胡老师，欢迎您。欢迎场上的观察员们，欢迎大家。欢迎场上的一对当事人，是一对夫妻，是任女士和王先生。两位今天来到金牌调解，要解决什么问题？自打那个2017年9月份买房，买完房受了骗了，我就没过过一天正式的睡眠的日子。他就是每天抱怨我，把这个责任归到我身上，就是争吵，并且跟我提出了离婚。我是伤透的心了，本身我也是同意离婚的。我小儿子对这件事情，对我们俩离婚呢，反应特别强烈。他希望我们俩人再上金牌调解来做一次努力，所以我今天也是完成我孩子的一个心愿。如果通过这次调解，他不能认识到对我的伤害，那我觉得就义无反顾的就跟他离婚了。他什么事情都是自以为是，判断失误吧，造成这回的吧。你说的这个判断失误是指买房子的事儿？对，现在一提到这事情，我就是睡不着觉，胃口也疼，不到家也没有家的那种感觉了，所以我想还是尽早解脱，不抱什么希望。一上场，夫妻俩都明确地提到了同一件事，买房受骗，而他们都认为两人闹得不可开交，直接原因就在于此。现在王先生闹累了，闹怕了，因而他现在不做他想，一心只想离婚。任女士一听这话，却是气不打一处来。出了这个事儿，他还跟我提离婚，我是相当委屈的。任女士的委屈一方面在于可悲，他们20几年的感情在变故面前不堪一击；另一方面的委屈却在于买房之所以受骗，跟丈夫脱不了干系。8月底。我们分了一笔拆迁款，我说咱老大在加拿大留学，本身想把老二呢也给弄过去，所以就是这个现金的花费是很多的。我就跟他商量，我说咱这回得到拆迁款之后啊，咱存起来。他就一直说我这个想法不对，他说咱呢买成了房子，买个商铺。我就不同意，我说咱们家需要现金现在，而且也有商铺。他就自以为是，背着我频繁的去中介看房。后面9月4号嘛，签的这个商铺，为什么我妥协呢？因为我跟他说了，也别说听你的，也别说听我的，我说咱就啊130万总额，咱如果能拿下这个房证来，咱就买。我说如果拿不到，
那就听天由命，咱就不买，就听我的。最后他也没达到我说的这个数，可是呢他还频繁地问我，我的心理压力就相当大了，因为我再不同意买的话，就说我强势，本着息事宁人，没办法，不得已接受。我是，我觉得我的想法是对的，达成一致还是比较买合适。他说你在一次一次的报价的过程当中，其实给他造成了很大的压力，这房不买似乎是不行了。对，就是这样，明显的就是给我施压。那这有什么压力？这个没有压力，他给我一条件，我在那个跟那边在协商，最后调价那边来回说，我就是一个传导，还是告诉他了133万。你在这个过程当中，你跟他报过几次价了？2、3次、3、4次吧。不是，还多吗？至少给我报了5、6次价，是吧？到了我最后，我脑袋一听到你报价，我都要崩溃了，我还是在压抑自己，因为我要一态度不好，你又得跟孩子面前说我强势，所以我再退，忍让退。在丈夫热切的一次次报价中，任女士妥协了，她同意了丈夫的想法。夫妻俩很快就通过中介联系了店铺的房主，签订了买房合同。然而他们万万没有想到的是，这合同的签订却是他们噩梦的开端。这个房子交完了，刚交完了定金跟房款60万以后吧，过户的时候房管局告知这个房子是2次被法院查封的，根本过不了户。60万交了，房子却过不了户，夫妻俩顿时就慌了，他们赶忙联系中介和房主，结果面对他们的是中介推脱责任，房主拿着他们的60万定金跑路了，根本联系不上。而正在夫妻俩一筹莫展、陷入一片焦灼的时候，一个意外的人物却出现了。骗我们的这个房主，他儿子出来帮着他爸爸解决这个事儿。我们双方协商嘛，他给我们制定3条道。第一条道呢，按他的说呢，就是他公司出一套房子做担保、做抵押，然后继续跟他爸爸办理过户，这是第一种方案。第二种方案呢，就是由他爸爸给那前2个查封人给还完债务解封，然后继续跟我过户。第三种，他的原话就是第三种保底的道，就是那个你去法院起诉保全，拍卖完了差多少我都抵。因为他儿子是那一个公务员，而且跟我先生呢认识10多年，我就感觉他儿子挺有担当的，我当时特别敬佩他儿子这个举动。当时他是要求我跟让他儿子签字的，回来我就说那个嗨，人与人之间这点信任还没有吗？几十万块钱像让人家像签字画押一样，而且人家是自愿担当，我就没要求他签字。任女士提出来不用签，你也没有坚持。对，那场合如果来说，要是非坚持就打起来，后期再签人家已经都不签了。最后呢，就是咱按他第一条道走也没行通，第二条道也没行得通，第三条道就是保全起诉之前，我还打电话跟他确认这个事儿，他就几次三番的，一次跟一次说话都不一样。一会儿说他爸爸不让他负责，一会儿说他媳妇儿不担，一会儿又说他没钱，怎么穷，反正是一天一个样。他也不认可了。当时你们发现这个房子有问题之后，都没想过说那就算了，咱就不买了。不买那钱也没法往回退了。他说他已经花了。当时只能往前进，不能往后退。关键这个扣在哪儿呢？我说让他既然来了，你就让他签字。他说他兜底，你把字签了，他就不同意，没同意人签字，才造成的后果。因为人家那个人说了，我跟我爸爸不一样。说你就放心。那孩子你不用签字，我跟我爸爸是完全不同的2种人。但问题是，前提是王先生在这种情况下他提出来说还是签一个，你为什么？因为人家当时呢，人家提出来就是给咱3条道5条道的，而且兜底，我认为我挺敬佩他的，我觉得他是一种担当的行为。我觉得如果那样的话，那不正能量都是需要人与人之间的信任来传递的，我是就是这种比较善良的愿望。任女士的愿望很美好，可现实却很残酷。因为在那次见面协商后，房主的儿子态度就变卦了，他不再认可当初的承诺，于是夫妻俩再次陷入被动的处境之中。无奈他们只能拿起法律的武器向法院提起诉讼，拍卖这个过不了户的店铺。拍卖的结果就是什么呢？法院判了，你就给我65万8千多，对方就耍赖，我没钱，你等着吧，就明显的那个无赖嘴脸就露出来了。回来咱这不得要求强制执行吗？
前置执行面临着什么呢？我们虽然那个查封他的房子，我们都是第三封、第四封，没有一处房子是首封，拍不来多少钱。你们损失了多少？因为在法院执行嘛，具体亏多少钱还没有一个定性，还都是一个未知数。按照任女士的说法，夫妻俩现在具体损失多少钱财其实还是一个未知数，可有一个不可收拾的状况却在他们家蔓延开来。能造成我们之间这不天天打闹吗？我就认为我没错，他就认为是我的错。两口子的矛盾，因为他是导火索，不可能那么大的事不提在家里头。有的时候我呢也有我的责任，有时候我说你看看咱现在那么被动，天天生活不好什么的，我说都是由于你当时不听我的劝，非得买这个房子。我说了这两句后头，就他就暴跳如雷，就把我骂个狗血喷头，什么你头发长见识短啊，不想人签字轻信人，现在还埋怨我那个买房都是你的错，怎么怎么地怎么地，就后头一系列的攻击指责。我就不服啊，我就说我相信公务员有嘛错呢？我要是都像签字画押那样，那个社会成了什么样的了？你认为是他错了在先？对，我认为他错了，我还克制自己的情绪，尽可能的不去指责他，结果反遭糟蹋他，不是指责，是攻击谩骂。10月20号之后，就是天天就。不争吵的日子就是冷战，没法过了。你那意思还是怨我的是吗？这事儿怨你呀、啊！我本身我从心里来讲，我认为你的责任更大一些。我觉得他这个决定都是太短浅，太相信人。根源在任女士、哎。对，我买房是对的，你为什么到时候那时候不听我那劝解呢？对吧？如果听我劝解，不没有后期这回事了。问题我说他不服，你要说啊行，我这还是根源在我这儿，还是注意的，我这儿行。说不服，不服矫情，天天估计也不实，饭也不好做，弄得我这天天吧，一提到问题气得胃口疼，也睡不好觉，天天。所以我想到了，那只能赶紧快离着完了，离了还可以活着。已经俩多月了，我受不了。你是心疼这钱？一个是钱，一个是。还造成这种家庭氛围，因为这个事儿。但这边任女士的态度，我就接受特别接受不了。我都没提离婚，她有嘛权利提离婚呢？那么一个小事儿，钱叫嘛呀？这60万要得回来也好，要不回来也好，也不至于这个家就过不下去了。并不是说家了就这点钱，对吧？是，挣点钱不容易，可是你两口子不得齐心协力的往前走吗？你不得两个人拧成一股绳对外吗？对吧？你得加了抱怨有嘛用啊？我就觉得我跟他沟通不了。王先生，我问一下你，你提这个离婚是真的觉得这日子过不下去了，要离婚了？你问题他总想着总埋怨，一天到晚的，就是这个埋怨跟这个自以为是。但是在王女士看来，这远远没到离婚的地步呀。她以为说完这些事儿她就过去了，我在心里记着，我这股气出不来，我一想到觉就睡不着觉，就胃口疼，我已经都好多星期睡不好觉了。就只有这条路可以走了吗？没错，不离婚就气死呗。王先生这话乍一听像是赌气，可事实上这是他这段时间以来真实的心情写照。因为自从买房受骗的事情发生后，夫妻俩没有一天不是在互相埋怨、互相指责中度过。2个月下来，双方都身心俱疲，濒临崩溃。而王先生的状况就更甚，他夜不能寐，茶饭不思，情绪一直很低迷，精神上备受折磨。现在他思来想去，唯一可能的解脱方法就是放弃他们的婚姻。听到这个情况，观察员张丹丹和徐静思有感而发。王先生这一块啊，在买房这件事情上呢，我不相信一个经商这么多年的一个男人真的认为这件事情是妻子的责任。我觉得您把这件事情拿出来作为一个离婚的引子，更多的是有一个对于自己决策失误的一个懊恼，可能自责的成分更大，而这种自责你不知道怎么去说，对，就很难受了。可是妻子还经常时不时的提起来，触到你的痛处。其实我觉得王先生没有关系啊，就承认这个错误就是我做的，
跟妻子就实话实说，把心里的感受告诉他。这句话说完了，我想你心里的那个重担就放下了。而夫人其实也说了，这个钱损失就是几十万，妻子她也不是很在意。山海多少年呢，一定会遇到失策的时候的，这个事情我就是做错了一个决策嘛，您把这个事情放下来。王先生，您说我现在为了这个60万家庭的损失，我特别生气，我气得2个月都没不吃不喝，对吧？您的商业胆量，您的风险防控，您的承受能力，就是在这60万吗？这个不是一个生意人该展现出来的一个气度。这不是数字事，是这个事情的事儿。对，这件事情其实也展现了一种气度。你的太太她作为一个女人已经展现出了，我们两个人现在拿出办法，我们要解决这个问题，但是你就很消极。另外一个，我觉得你们的家庭也没有展现出那种睿智。首先第一个，你这房子中介把有瑕疵的房子卖给你们，中介不需要承担责任吗？当时你进不能进退不能退的时候，你说啊，对方已经没钱了，对吧？这个时候其实你可以找中介的，他有这个责任呐，他凭什么收你的中介咨询费啊？他不就是一定程度上要保证他提供的房源是可靠的吗？第二，我看过很多买房合同，买房合同都有一条说卖房人必须得保证他卖的房子没有瑕疵，你们有没有关注到这一点呢？在买房子的时候，我觉得要仔细的去看那个合同，实际上你这个房子已经被人家查封在前，就是你再怎么赢，你现在只能吃人家的残羹冷饭了。人家都一封二封，说明这个跟你交易的人他的资信他的经济状况已经很差了。另外一个，就说到这个当时这个签字，我觉得你也不需要太纠结。为什么哈？就是即使人家签了字，这个东西是一定要全程在专业人士的引导下，所以您也别太去纠结这个事。两位观察员从夫妻俩矛盾的起因出发，梳理了他们彼此在观念上的误区。他们都建议夫妻俩回归事件本身，认识到自己的过错，而不是在埋怨和指责对方的过程中放大矛盾。对此，任女士却有自己的看法。我觉得现在房子这个问题不是关键，为什么呢？因为打我找到就是他们单位的领导也好，是跟这个承诺的人沟通也好，他也表现出他现在担当的那一面，他也认识到自己这样确实不对，他也在跟我们就是签协议啊，给解决问题。我觉得这个现在不是我们夫妻俩的主要的矛盾，主要的矛盾还是什么呢？就通过这个事儿，他这个导火索，他就非得让我承认我这个错，这是他的性格上的那个，我觉得性格上的缺陷。打结婚到现在，他遇到事情的那个解决的思维方式，我觉得跟我是不一样的。我是比较偏正面积极的，他遇事就是躲避，他逃避他应该承担的责任，这个是我们的主要矛盾。任女士说，在买房受骗的事情发生后，她的状态是积极止损，她开始自学法律知识，向中介和房主发起诉讼，在法庭上以一己之力自我辩护，打赢了这两场官司。可反观丈夫那边，他却是用消极和逃避发起内耗，这是让他在这段婚姻中最疲惫的地方。曾经正因为如此，他们的婚姻已经出现过一次重大的危机。我生的老二，我是高龄生的，生完了之后孩子体质就弱一点，孩子那上一年级的时候呢，就是整天咳嗽发烧得有那么半年，哎，我就沉不住气了，回我们俩就商量完决定，孩子的健康第一，上南方找一个空气比较好点的城市，举家搬迁就到了海南的万宁。当时呢，就是我先打头阵，我跟他孩子先去的，因为他有工作嘛，他说回头扫扫尾安定好了随后就去。他给我们最后他是今天推明天，明天推后天，我们在那住了不到一年吧，他也没见了个身影，而且就是跟教科书式的那种那个疏远节奏啊，原来是一天一视频，一天一电话，然后变成了3-5天，变成了7天10天，最后变成了1个月，我要不给他打回电话他也不理我们娘俩。因为海南有海风啊，就是什么的，他那个窗啊，黑心的当当的敲啊，总像有人一样。无数个夜晚我总是睡不了觉，而且我还得告诉孩子，我说不怕，我有妈妈在，妈也没事，我还不能在孩子面前流露出来我害怕。无数个夜晚我对他无数个
伤心。我总是在给他，我最后十天他不再不跟我联系，我回去就跟他离婚。我给了他无数个十天，那一段时间是我人生最黑暗的日子。可是我也没等来他主动给我打个电话说，哎呀，我这边都弄好了，我陪你们娘俩的，我没等来。王先生当时是做了这么重大一个决定？对，但是到那边考虑到得白从头开始，而且那边物价也特别高，我考虑嘛呢，在这边再做个一年半载的，多挣点，然后那边也好有开销。我说这得有时间过渡一下，我跟他说了，他认为我是在一步步的拖，他的期望就恨不得赶紧立手就夸就走。我不认同他的说法，因为那个当时孩子那时候看完病嘛，也是我们俩人包括跟老大三个人都在一起商量好的结果。他如果说他说那个一年那个之内过不去的话，我肯定是不会自己带着孩子过去的。但是后面他说的这些现实的原因确实是考虑到生活开支问题等等，这可能是他考虑更多的。这也是我最伤心的地方。我不理解，我觉得他没把钱和人放在了一个什么位置上，不还是重视钱吗？不还是钱重要吗？但是如果他不挣够这些钱的话，那你们在这边的生活怎么保障？我觉得也不至于说是那个生活不下去，因为毕竟前期有一定的积累，何况我们有一定的文化，有一定的技术，说白了就是重新在海南再开一个公司也有那个本事啊。我觉得就是推脱，就是他我说的他那个性格缺陷。我觉得这个男人的责任知道吗？不是逃避，起码给你们一个正式的这个安逸的生活。不得不说，王先生的这个解释对于迟迟等不来丈夫独自带着孩子身处异地的任女士来说是苍白无力的，任女士根本听不进他的这个解释。在坚持了一年丈夫还没有过来海南后，任女士选择带着孩子返回了天津。那我就弄着孩子就弄着我老小就回到天津了。回到天津呢，其实心里这个扣并没解开。海南回来其实我对他是本身是死了心的。为什么没离婚呢？我就在想，如果离婚的话，因为给老二的家庭氛围就不好。我想啊，还是调整自己，所谓的学做一个温柔的人。我就有意识的总是给自己想点积极的东西，想他点的好，对我的好处啊。我就想人家别人还有出轨的，他不还没出轨吗？我经常宽慰自己啊，挣的钱不还给我吗？我经常在想他的好，而且他总给孩子们影响，就是给孩子们面前贴个标签，就是我强势。我说话我强势，是不是我说话声音大呀？调整自己，学着在压低声音说话，这也是我调整了好几年了。就是心情好事没事事确实是调整自己啊，遇事儿事儿又回到原位了，在根源就还是那个会自以为是嘛事情，那么事情他自己觉得他做的都挺对，都是别人的错误。我觉得我们这个家如果想走下去，我是需要调整的。如果我需要调整的地方并不多，我觉得还是他得认识到他的问题。我肯定有我的错误，但是你必须得改变你自己。要过下去，你必须改。夫妻俩此事的观点一致，也都寸步不让。难题瞬时摆在了调解团队的面前，那么他们会如何看待夫妻俩的矛盾呢？王先生对任女士的评价是有的时候很强势，我觉得任女士就是一个纸老虎。我必须得说她的强势是您逼出来的。她刚才说到她在海南的那个遭遇的时候，我的心都在打抖，因为我知道一个女人在面对那种情况的时候，她的心理压力是多么的巨大，她心里的那个精神支撑不知道在哪里，那个本应该跟她一起来分担这种过渡期痛苦的人不知道在哪里。你告诉我，她不强势她怎么撑过去？她自己内心再不给自己鼓鼓劲儿，再不让自己变得稍微强大一点，她撑不到现在。哪个女人不希望能够有所依靠？所以他的强反而是一种迫不得已的表现，他这种迫不得已的状态是让他非常揪心，因为这种强不是他想要的。好，接下来我来分析王先生您的弱，一个词儿来形容就是蔫儿。我相信任女士在很多次跟您交流的时候会跟今天坐在现场的感受比较相似，就是
很多时候我掏心掏肺的跟你说，我发自肺腑发自真诚的跟你沟通的时候，三句话也换不来一句话。王先生，你们的婚姻走到今天，我个人觉得您的责任会比任女士更大。同时我还想说，其实在您的内心里，您真不如这个女人。她会在这个房子遭遇到了这个经济骗局之后，她会说钱算什么，我们一家人团结起来好好走出去，我们自己去挣这一钱。可是您的状态是什么？您的状态在深深的自责和焦虑中有点不可自拔了。您的弱还显示在这个事情自己有责任，这个事情让我很焦虑，我得把这种焦虑转移到别人身上去，否则我没法面对我自己。您没有这个女人有担当有格局，最重要的一点是没有这个女人有韧性。你应该感谢身边这个女人，她恰恰不是你们所说的那种强势，而是她的内心对生活生机勃勃，充满希望，不愿意轻易服输。这些真的是王先生你应该向任女士学到的。我希望二位能够明白，家跟外面的世界一个最大的不同是，它不仅仅可以让你回到家里向大家宣布我的成功，而更重要的一点是，家是可以让你静静地舔伤口的地方。我们要懂得向对方展露自己的软弱，哪怕是错。其实这个房子说白了是个事儿，也是个事儿，不是个事儿它也不是个事儿。这笔钱不会伤到你们的根基，并不是说这个钱没了所以我们从此以后一穷二白，从头开始，不存在这个问题。如果现在就说离婚说放弃，然后因为这样的事情两个人在心里彼此跟对方过节，我个人觉得那才是愚蠢。今天王先生讲了一个自以为是，其实我个人认为你们半斤对八两都是非常自以为是的人。关于这个房子的事情，一个是要保守的要把这个钱存起来，一个是要进攻型的要去买这个店铺，从来不想想自己的想法有没有一些问题。也正因为这种自以为是，就导致了后面的一定的结果。比如说王先生，你太自以为是想要去买这个店铺了，所以你忽略了很多细节。应该讲这个房子的这个失误首先是从你开始的，是你去跟中介去交易的。那么中介有没有对这个房子的它的资信做认真的调查，有没有一个调查的结果给你，你这个细节 你把握了没有？你自以为是，哎呀这个房子我还到了133万，蛮实惠的一个价格，你却忽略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细节。你这个自以为不是的地方你就没有，到后来哦，因为那个人说要承诺的问题，然后妻子也有点自以为是，是吧，觉得哎呀这个人很值得信赖啊，所以我就信赖他，却缺乏了一种对契约精神的一种坚持。所以这个事情你们两个都有自以为是的地方，何必还要去相互的埋怨呢？先说说自己的自以为是，你才有权利去批评别人的自以为是。我觉得这样的话两个人才能真正的起到沟通交流的效果，才能肩并肩的走向前方。任女士，您经常会反省自己是不是？可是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你在心情好的时候你是能表现得很好的，那心情不好的时候呢？那您做了那么多的反思调整，遇到了问题你就容易心情不好，那心情不好你还是回到了以前，那就好像我们说知道做不到就是不知道。所以我想如果是真正的调整，是不是要拿出个姿态来？这个姿态就是首先我不挑衅，既然买房这件事情发生了我尽量不提，如果丈夫很懊恼我就去开导他，或者是我不说话也好。王先生，我想这样是不是会好一些？第二个呢，如果你心情不好了尽量不开这一枪，如果对方有情绪不好的时候我也尽量不开枪。第三个就更厉害了，如果对方忍不住开了这一枪我也尽量不回第一枪。我想这三步里面你做到第一步做到第二步甚至很厉害做到第三步，这才叫真正的调整到位了吧。你的很多东西不要停留在一套一套的话上面，而要停在一个一个的动作上面。您二位把这个家挣得这么好，儿女双全，
我多么的羡慕啊，未来会越来越好，你们两个人碰到一个这么小的坎，却要双双的摔下去，值得吗？听王姐些老实话，我就心里好多了。我看你一直在回忆在点头。我那往后呢，就是有嘛事情勤沟通，知道吗？把重心呢移在家庭里边。我也不太爱表达，我就是用实际行动一般。这个交流有那么难吗？所谓交流，简单的说不就是释放善意吗？你们家，我觉得有一点可以拿来强调，就是你们家呀，好像没有机会啊，说一些带感情的话，所以遇到事情的时候，怎么就没有一家人的感觉？你们两位是不是，其实还是习惯了一个人战斗？都习惯了站在自己的角度去张望这个世界，哪怕身边有一个最近的人，也把他当作一个外围，并没有把心交出去。外敌当前呢，那就是要空前合作，互相鼓励，至少双方都看到哇，你也敬业，我感动，风雨同舟，才会增进情感。为什么任女士到了现在她会这么崩溃？就是曾经因为无意的一些伤害，没有及时安抚，没有及时的说一声抱歉。像你们家经常有谢谢和对不起的话，很多事情也许就烟消云散。因为这件事情是捅破你们家脆弱的情感基础的一把尖刀。这件事情提醒两位，碰到事情不要去埋怨最亲爱的人，只要团结最亲爱的人。胡建云最后的这句话发人深省，在困难面前相互拥抱永远比相互指责更能迸发出力量，推动彼此前行。反而言之，问题没有解决，家庭先坍塌，确实很可惜。于是在接下来，我们的调解团队派出观察员刘峰和徐静思进入密室环节，让他们面对面的与夫妻俩探讨如何解决问题的方法。你需要一个过程重新认识自己，当然您付出了很多，但是你肯定也有你的问题，所以您就只有两条路：一，忘掉过去，努力去建设未来，彻底忘掉过去，展现出你真正内强的这一面。您有一点很好，就你刚刚说的那个态度，你说你看我没有问题，我们一起解决。但凡如果他还没有展现出，你还可以再拉拉他。我觉得既然对就不够，再跨一步出去，他一步那什么，我就你就缩回去，因为你本来就有优越感，自尊心也比较强，自信的人就一定会有一点自我，这是通性，所以你一定要在你发挥你自信的良性的部分，你有主见，好，我有这么多观点，跟他谈，尊重他的意见，他就需要一个尊重的过程，他有参与感了，你家里才能形成合力去对付这个事儿。如果他能够来解金牌调解，不白来一遭的话，能够了解到自己哪方面有不到的地方。这个不对，你听我一句，千万别说如果他，我觉得那就说明这次你来金牌调解效益不够。你来金牌调解效益够，应该是我现在要做点什么，你能为这个家庭做什么，你别去想别人。成熟的永远是指着自己来改变，而不是看着别人去做改变。行，你说的挺好，就去改变。徐静思希望任女士能从自省的角度出发，退让一些，改变一点，让婚姻重新焕发生机。而这也是刘峰在和王先生谈论的话题。造成的伤害痛苦比在他心中造成的要大得多，是不是这样子？是。哎，因为你是在，你知道赚钱不容易嘛。还有一个，咱是一个男人，知道吗？对对对对。做这种事情确实够自责的，对，自责，你就别带撒把牙了。对对对对对，对吗？是是是是。你看，你撒把牙的同时，我肯定就火上浇油，特别烦，啊。你的要求合理，90%天下90%的女人做不到，发生了事情，一定会唠叨。问题是我们怎么面对这个唠叨？一方面，我们可以劝她以后少唠叨，但是你相信我们劝了她？他骨子里还是喜欢唠叨的人，他会改吗？他什么东西会导致他改呢？就是他心里面真的温暖，真的舒服的时候他会改。咱们对他好一点，
刘峰着重指出，王先生必须要意识到自己的错误，需要改变心态，积极面对问题，解决问题。对此，王先生也表现出虚心接受的态度，令人欣慰。于是接下来，两位观察员带着和夫妻俩交流的结果，交换了位置，密室继续。我先给他一个总的评价，这是一个比较有责任感的男人。现在这个事情，他的意思就是，我自己已经非常后悔这件事，可是我老婆还要在伤口上撒盐，我难过。像他这样的人，他是很看重钱的，但是他看重钱也不是为自己，为家人，所以这个事咱们就不提了。咱们也不差钱，生活没问题啊，那个官司问题咱慢慢来。你就是去抚慰他的心灵，让他心里面感到温暖，他也会给你温暖，人是相互的。你这两个月身心俱疲，很不值得，而且你还没有到定论的时候，我觉得你一定要释怀。如果你觉得这个，哎呀，就是因为这个事，那是因为你恣意的把这个事扩大了，你没有还原他本来客观的面目。觉得你就因为这个事过不去，导致你们婚姻，我觉得太可惜了。在两位观察员的持续劝解中，密室调解逐渐进入尾声。可是夫妻俩的表现却如出一辙，他们认真倾听，却沉默着不发一言。他们的这种态度说明了什么呢？他们对彼此的心结能够再次打开吗？从密室出来，我们继续回到今天的调解现场，想问一下这个时候任女士和王先生的想法。关于那个我的案件提到这个海南一个，这是确实是马虎大爷啊，我向你道歉，希望你接受我道歉。你认识到了就好。那个通过这几个老师那么深刻的剖析吧，我确实也反省自己，以后我也调整。我在这儿呢，也希望你就是说以后呢，在咱们家的这个建设当中呢，多考虑考虑自己的不足。咱俩人只有都认识到自己的不足，多去沟通，这个家才有希望，咱才能够过和睦的生活。像何老师说的，拧成一股绳，共同努力，把这家经营好。好，回家就开心一点啊。好的，谢谢。好嘞，谢谢大家，一点，谢谢。回家吧。王先生和任女士最终选择了携手回家，为了彼此，为了他们的家庭，他们还是愿意各自退让，再给彼此一次机会，这是难得的。希望通过这场买房变故，经过这次婚姻危机，他们能够看清一个事实，那就是家里从来不是一个说理的地方，与其事事分出对错，不如时时交付温情。感情中说一句我爱你并不难，而在困难面前做到我陪你却不容易，但只要夫妻俩同心协力挺过所有的这些不容易，冰霜过后一定会是最美的春天。